我们的心清净，就生智慧。讨论问题，你会很敏感，观察一切事情，就开智慧。同样一桩事情，心地清净和不清净，完全不一样。一个目标，求生净土，这是头一桩大事。真能到极乐世界，就是去做佛去。相信极乐世界真有，一点都不假。我们学佛两桩事情，自己成就报佛恩，自己以外的弘法利生，尽量去做，万般将不去，唯有业随身。你造的业跟你的福德有很大的关系。万缘放下，得大自在，所想的、所思考到的，都是怎么样利益社会，如何能够把东西方的文明、宗教教学提升起来。我们只是要做着自己的事情，不管没自己的事情。同生极乐。